过期。谢谢大文哥让我有时间摸鱼了，摸了2个小时鱼。可是没有吃到，只是摸到。嗯，对。甩，甩，甩。好，他要去摸鱼了。他甩跑了。帅帅去摸鱼去了。刚才在这里的时候也听到帅帅的撒娇声。哎呀，好远了，我们在甩。那我们过去那边。来，我们过来这里吧，这里人比较少一些。对，人比较少，我们就在这里。来啦，还没有参与到我们福袋活动的朋友啊，可以发表评论啊，同时加入到粉丝团就可以参与到活动里面来了。对，发表我们的评论啊，帅到我了。我们的奖品呢是我们的企鹅，粉色小企鹅。对，粉色的小企鹅在这里。对，应该评论是帅不要驱赶我了。帅驱赶我。对，进来直播间的朋友啊，麻烦把小赞赞点起来了，点起来了。是的。对，今天呢非常幸福的啊，偶遇到阿颠给我们带来福利的同时，也遇到了我们的青姐，给大家进行了一波的科普啊。我相信大家都是获得非常的多的，也是学到了不同的一些知识啊。是的。感谢我们大文哥的介绍。然后今天在三胞胎萌帅库的直播间里面，满了158米都会赠熊猫3胞胎新合金的徽章，然后满了258米赠恐龙蛋给到大家。对，恭喜我们这位粉丝朋友啊，恭喜我们的梅肥龙美月田。哎呦，你小心了，你的头中了啵一声。这个名字可能是刚改的，我发现可能是刚改的。梅肥龙美月田啊。恭喜我们这位朋友，给粉丝看一下啊。OK。对，恭喜我们这位朋友，对，获得我们的粉丝小企鹅啊。麻烦在稍后呢，把你的联系方式啊发给我们了。留言一下。对，留言一下啊，我们就给你发过去奖品啦。如果你不留言的话，奖品的话就只能放着喽。阿颠就继续用海盐泡着喽。对，只能继续阿颠用海盐去泡着了。对，恭喜啊，恭喜我们的梅肥，哎呀，名字都忘了，梅肥龙美月田，这名字真有意思啊。对，人家是梅青好不好？没有些梅肥，你看梅青变成梅肥了。好吧，那我们本场直播就直播到这里吧，感谢大家2个小时的陪伴呢，非常难得啊。对，今天我们非常幸运的遇上我们的颠总的赞助，还有我们青姐的一个科普啊。谢谢。对，有没有？赶紧底下的车，我们今天是满了158米都会赠熊猫3胞胎新合金的徽章，然后满238米会赠恐龙蛋，然后待会儿下播之后的话呢就没有喽。OK。对，有需要的朋友可以看一下我们右下角的小黄车哦。对的。OK。好了，那我们本场直播就直播到这里了。是的。对，再次不死，我们也要说拜拜了。帅仔，拜拜，帅仔，拜拜。对，我们明天再见好不好？这眼神。对，给你个小心心吧。他用眼神给你比心了。对，眼神跟我比心。对。对，今天不要驱赶我了，就在这里好了哈。就驱赶到这里，其实也就驱赶到这里了，没有其他地方可以去。已经到顶了。对，已经到顶了。动不了了。你看他的耳朵还在听着你们说话，一动一动。
对，左耳右耳，你看方向不一样，还在听着。它一边耳朵是这样横着，一边耳朵是这样。那边有声音，他就听那边。哦，他们的耳朵是非常灵活。帅，拜拜啦，拜拜，拜拜，那我们明天再见了啊，拜拜。